来针对这个意外闹上新的消息，咱随时来报道。继续来看这个日月潭发生着死亡的车祸，有3个员工参加着公司的员工的旅游，住伫个日月潭的民宿。深夜12点外，驶车出门去买物件，可能是对路况无熟，佮拄着路架，怎去弄着路顶。车顶3个人是2个死亡，1个重伤。死亡的这个驾驶，方验出来是啉酒开车。车祸发生地点就伫咧第2线稀地国中头前的3车路口，警察伫咧现场由红色线会当看到车辆的残骸4线落。报名12点外，3个查甫人参加员工旅游来到南投日月潭，其中26岁单身是驶车载2个同事，为民宿离开去买物件。车驶经过稀地国中头前的路口，因为是路架路段，驾驶敢若路草无熟，车才失控去弄到电火条。车辆失控了，那偏离车道后撞击安全岛上及路灯及路旁的围篱那造成路灯断裂，那车辆全毁的情形车弄甲真大力，甲电火条弄甲断动去，车嘛规台严重变形。一个乘客为车内飞出去，当场死去，驾驶重伤过身，造成2个死去，1个受伤。车上3人连同驾驶有2死及1人受伤的情势那曾经驾驶人那酒测值为1.27毫克警察调查死者含其他公司员工40多个人，为台中来日月潭员工旅游，报名驶车出国发生车祸，到底是路草无熟，或者是其他因素？警察会继续厘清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